演一下高中生，演不了。高中生是最难演的，因为高中生他们是年轻，他们有活力，他们青春，他们朝气蓬勃。些破碎南瓜超想老公版送夜店，他们朝气蓬勃。我没有这种朝气，我已经。对，我已经死气沉沉。谢 AWM 努力学习版送的夜蝶，我也年轻，行吧？我的年轻在于我的皮囊，但是我的心已经80了。我是你们的奶奶，你们要好好听奶奶的话。谢恒安送全掌，不要太想奶奶，奶奶会好好照顾好自己的。谢谢泡泡的小羊送的月底。对，奶奶没有疯啊，乖乖们，奶奶没有疯，奶奶好，奶奶好着呢，奶奶超好，奶奶就是。你们看过那个梗吗？不太好说。好，哎，卡掉了。